一年一度的软币真菌庆典24号晚间在大城社区热闹举行，庆典结合了大城美食推广摊位，还有一连串庙会演出，现场气氛非常热闹。而市长魏家彦亲自出席，也和大城乡亲们一起为软币真菌来做暖手。除了民俗技艺团带来的古镇神将，社区妈妈们也带来热力四射的舞蹈，而其中复兴国小弦乐团也特别到场演出，场面超热闹。这是一年一度在大城社区盛大登场的软币真菌庆典晚会。我们从民国44年从大城撤退到台湾来啊，那已经将近超过一个甲子了啊。那这么多年来，乡亲的凝聚力啊，也都是靠我们这个软币真菌每年办的活动啊，把乡亲都凝聚在一起。不管是在台湾的任何角落啊，只要是大城的子弟都知道说花莲大城一村有一个真菌庙，有软币真菌庙，大家到每年老爷寿诞的时候都会回到这个地方来。24号晚间，市公所除了安排一连串精彩表演，现场还发放传统大城美食、卖油煎以及西式甜点等等，让乡亲们吃美食、看表演，热闹一整晚。而市长魏家彦也专程出席盛会，并与大城乡亲们一同为软币真菌来做暖手。今天办理我们大城文化祭后，久久不能忘。那在这边其实公所也办理非常多年了，那我们每一年的活动吼都结合我们从年初一直到年末吼，那今天真的非常的开心。那相关系列的活动吼，我想我们会持续的来办下去。那在这边要特别的感谢我们大城所有的好朋友们给花莲市公所大力的一个支持吼，那最重要的是要谢谢我们花莲市民代表会李政委主席、黄达祥副主席等多位代表吼，还有要谢谢我们的严春友里长吼。那我想因为历史的关系吼，那也希望说漂流到我们花莲的大城的一些居民吼，我们在一系列的活动，我们有不只是做大城的美酒，也有做大城的美食吼，那也希望说大家把历史的跟一些传统都能够留下来，都能够记得吼。那未来我们会在这项活动持续的再来推广下去。大城社区内的软币真菌庙不仅是全社区的信仰中心，也是全台唯一主事真菌的庙宇。而软币真菌与大城岛民传统信仰、生活、经济模式息息相关，希望透过信仰文化的呈现，能让更多人一探这个隐身在花莲市中的大城社区。记者许立勤，花莲市报道。